为什么说哀牢山特别凶险？这个地方真的要生火，基本是不可能生得起来。都说火是野外求生的基础嘛，可是你看，这树上的苔藓说明常年湿度都在80%以上，山上的每一片叶子，哪怕落叶都是潮湿的。上千度的火星打上去，连丝儿烟都看不到，瞬间就被阴冷和黑暗吞没了。哀牢山是生命的禁区。这是120分贝的爆音哨，在茂密的丛林面前，就像蚊子叫一样。10米开外，感觉就是无尽的深渊了。所以咱们一起研发的生命之金吊坠，遇到这样的生命禁区，就显得很无力了。那明天我们还要跟随消防救援队继续深入。好，对于这神秘的云南虫谷，你还有什么想了解的？